一连两场汪明荃50周年演唱会，昨晚在台风日之下正式开锣，但无选粉丝们入场支持偶像。一开场由刘德华声演，带出 Lisa 姐登场，唱出首本名曲《万水千山总是情》，汇聚成一颗跨越时空的闪亮巨星汪明荃。老公罗家英在间场的时候出场开 talk show， 细谈两个人的缘。当时就是1947年的8月28日，这个事情会发生。而在广东是1947年8月27日，又在王先生亦都出生。原来大家是相差一日的人，是不是缘分呢？阿姐在台上又唱又跳，活力十足，同时亦有感性的一面。我昨天开始，其实早一排已经开始特别红馆在后台彩排，咁昨晚开始就有陆续有啲花篮嚟啦，已经排咗好攰好攰，跟住又话哇打风啦，我谂都好俾我分翻一嚿，但系居然咧就今朝早就走咗个风，咁所以我觉得都有啲晕嘅，仲系有啲晕，大家有晕。可唔可以讲雨过天青呢句呢四个字咧？我都啱嘅。希望天保佑我哋香港永远都咁开心，日日都好嘅天气。尾场嘅当日系阿姐70岁正日生日，完成演出后喺后台即刻有骆叶玲、邝美云同莫华、梁登好友包围，齐齐送上生日歌，各人更轮流上前抱抱同 set set， 氹到阿姐非常开心。